我相信很多人都没买到过真正的川贝，但你给他说川贝的价格的时候，他会觉得你简直是这样开玩笑。但是你给他说川贝只要几毛钱一克的时候，他会感动的说：“你这个老板人真好啊！”这就是现在的一个现象。我发现大家还是很喜欢去凭感觉买东西，但是很少去学习、去了解一个产品。现在网络很透明，然后信息也会非常的通畅，但是还是很多人没有去学习、去了解这个东西。川贝母之所以是一个名贵品类，因为每一颗都需要人去把它找到、把它挖出来，非常的麻烦。随着川贝母的一个价格增长，后来就有了我们的青贝、芦贝，甚至一些人工培育的品种，把它也纳入了川贝的行列当中去。当很多种贝母都能叫川贝的时候，消费者也不知道该买什么东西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去做选择。但是在老一辈的眼里，他们只认可松贝，也就是以前叫的川贝，其实就是松贝。所谓川贝以松潘者为佳，因为以前在松潘这个地方进行交易集散。当然，随着时间的一个推移，松潘也不再是川贝的一个交易集散地，现在更多的是在阿坝州的阿坝县。这里挨着青海，挨着甘肃，也是属于现在的一个川贝交易的交通要塞，所以说形成了川贝新的集散地。川贝母对于外行人来讲，只要买到真货就是感天谢地了。但是对于在原产地我们做货的人来看的话，一定要选择宏远县的这个设地镇，宏远县设地镇这里的货呢非常不错，微苦回甘，个头饱满，怀中抱月可以坐立。这也是书中所记载的一模一样。我们每一年都会来到宏远设地镇，在这里收购新鲜的川贝，然后在这个地方进行晾晒，不要水洗，也不要混货，保留它的一个原汁原味。如果你恰好也在寻找好的川贝，欢迎你关注我们的木村生活，我们给到你一个有品质、有保障的一个川贝母。